好像你讲一个公司的 CEO、一个 managing director、你讲他可能不看 email 吗？他 confirm 看，他的看 email 的习惯呢比我们全部都好。对，而且我敢讲啊，他可能看 WhatsApp 是随随便便看的，因为在 WhatsApp 对他来讲没有重要的东西。对，我们 agent 觉得 WhatsApp work 是因为我们很主观的认为说我们常在用的是 WhatsApp， 因为我们的 lifestyle、But it doesn't mean 这个 lifestyle 是别人的 lifestyle 来的、可能 like 好像我们讲的那种比较move up the ladder 那种、那种人在 managerial level 的，他们真是，我觉得他们看 email 比较多，对，他们比较习惯，在公司都看很多了嘛。很多人讲 email 不 work， like 没有人看 email 的，这样我 blast 给 email 给顾客会有效吗？你对这个东西有什么观点？email 没有人看，我有看 email， 我自己有看 email， 有看 email 吗？ Okay, 看啊 ，But 为什么很多人都会有这个观点，觉得 email 没有不能 work 呢？你有碰过吗？你跟他讲哦 ，try email 吧，跟你讲 ，email 不能的啦，我 try 过了，我不 try 过了。我以前也是这样子的，我以前也是以为 email 不 work 的。OK， 我觉得好像看 email 呢，我真的不明白那个 theory 为什么要去看 email。email 不是写一些比较 boring 的东西，like formal 的啊 ，formal 比较重要的一些东西才放在那边吗？如果是不重要 marketing 东西，人家会直接按掉啊，关掉啊，对吗？对 ，until 开始看了你的一些 life 啊，这个东西，这个 culture 是你们一直灌输我们的，就是 email 是 work 的，然后也看到身边的人。啊 culture 很重要，身边人诶时不时 close case 哦，诶 email 来的哦，这个例子怎样来的，喂他是 blast email 去年 register， 然后最近有 blast 到 email 他来 appointment， 然后就 close 了，很常听到这样子，尤其是 Joyce 啊、对吧，是这个东西我开始改变了我的一些看法啊，然后我再去看回一些 top marketer， Russell Brunson 啊 Ping Jun 啊，都有 send都还在用这 email 做 marketing、我们不要讲这样远的，我们讲好像 Spark 量、好业，我们国家的我们自己国家的都每个都有在 send email 啊、I think Gary V 应该是有啊，所以 weekly right， 所以这个东西就让我去想，就反思哦， who are we to say that email 是不 work， 难道你比这些人厉害吗？对吗？我是这样子问自己啦，这些人都像 top marketer 都还在用，所以 it means you work 啦，所以我就开始有了这个 practice 哦，当然 email 这东西 it takes time to build， 它不是说你今天好像 WhatsApp， 你一 register 一个号码一开始就可以直接 register 在 WhatsApp， 然后就可以 send message 给顾客，因为 email involve 一个东西叫 email reputation， 然后如果你们有 into email marketing 的话，就会懂一些比较 specific 的 term like open rate click rate 这些东西， so open rate 简单来讲就是你 send 过去一堆的 email给一堆的 contact， 有多少 percent 的人开你的 email？ 所以为什么会不是全部人开呢？你会问我，因为有一些人会 land 在 junk spam、promotion tab， 对，他们没有看到，就好像你们今天去看你们的 spam box 啊，一定是一大堆 email 的，都是 marketing email 来的。所以、这个东西它 takes time to build 啦，所以你要慢慢的去写，当然 email 要怎样写，要怎样让这些 email 的软件 like Gmail 它不会 label 你的 email as spammy、salesy 的东西、所以 that is why 它没有这样容易 work， 可是它会 work， 所以、就讲回我们近期会有一个 Bukit Jalil 的 launching， 400多千的啦，所以、我就 blast 回我 existing 的一些 leads， 其实不多吧，3000多个、3000出一点点吧，可是昨天 blast 今天到现在为止，因为我是 send 一个 landing page 出去，right， so send 给这些人，然后 register 这个在这个 landing page register 的人，就是我拿到一个新的 lead for 这个new project， 已经是有20多个了。就讲说你 blast 出3000个 email， 然后有整20多个人 register 想要了解这个 email， 对，而且要这个了解这个，对，他们有在给 commitment， like 他们在 fill in 他们的名字。email 电话号码，跟大家讲一下，你 blast 出这email 啦，2000-3000个 open rate 多高？50多%，这样算你 blast 出去有1500个人开来看啊 ，roughly 的，其实是算蛮高，因为 normally 你做 blasting 哦，它是比较低啊，对，可是我这次蛮高的，所以50%是属于很高的 open rate 哦，算蛮高 ，usually 是在多少？二三十 ，less than 30，
一定你三十差不多，三十是 like considered very good 了。对对对 ，yeah, less than 30。现在 rate 是这样了。是 ，and you 拿二十个 lead, I think that's actually very good. It's nearly 1%。然后我的 system 还可以做一个东西，就是我可以 track 到谁有点那个 landing page 吧，还没有 sign up 啊啊，所以这些人我也可以 somehow 觉得他是比较 you know 有可能有兴趣的，我可以交给 caller 再去做一轮的 calling。对 ，at least 他看了你的 email， 他会点你的 landing page。嗯，就好像你这个也是 scoring 的一种哦。对，也是 scoring 有 OK、啊、有可以分两层啊，第一层比较没有这样 keen 的，他只是点罢了，他没有 sign up 嘛。对。第二层真的是比较 keen 的，他就有 sign up 咯。对对对。所以我们是用这样子来 qualify 顾客。我要问一下，来，你 blast 这个 lead source 啊，这个 lead source 是 cold lead 还是 warm lead 还是怎样的？这些是我之前打广告的 lead， 所以back that to 应该是去年六七月，就是 within 一年的 lead 啦。within 一年的 lead， 就不是那种几年前的，不是，还是买回来的，不是不是。不是，所以都是属于可以讲 warm engage 过了的，所、以我再 send 出去，他们懂这个 email 是属于的。engage 是什么意思？就是我之前他们在 sign up 的时候，我有一个 series 的 email follow up 去 follow up 这些人。嗯哼，啊，这些就可能我他在 sign up 了，我会 send 啊这个楼盘的 brochure， 然后 send 买点去 nurture 他了，一个 series 的 email send 给他。这个是之前我 so call 我之前是要 engage 过的，这样子他就会懂哦，这个人 send 我 email 的是谁啊？当然我有其中一个 email 是三号讲到一些故事啦，就是 like 我是谁，我有一个比较 proper 的 email 在自我介绍啊啊，就是让他记得哦，就是好像我是用 Ryan Ong 嘛，所以他就懂 Ryan Ong 是谁，所以开始 build 他的 profile 跟 brand。对对，我在 build 那个 brand， 所以我就讲了，其实我是刚刚从外州来打拼，就帮 Ryan build 这个 profile 出来。Surprisingly 啊，蛮多人看了那 email 会 reply 的，他们会 reply 是什么意思 ？reply 你的 email， literally send email 回给你。对，哇、wow、他讲哦，谢谢你，就会这种真的是 complimentary 的 reply， 就是他就是讲，我、哦、看了那 email 过后讲，谢谢你share information 给我们这样东西啊，我会 send 一个就是讲啊。就有 Ryan 在 sign S&P 的，嗯，因为我们他买一年买一间嘛，所以就放了他几个那个拍他的在 sign S&P 的几个，我就讲今天我不是 guru， 可是我是一个从别的州过来 KL 打拼的人啊，今天我跟你 share 一下我小小成就，就是用一年买一间这样子啦。到后面我就跟他讲啊、哦，我会在Telegram group share 一些我们这些 content 这些 value 的东西，所以你可以加入我的 Telegram 这样子，所以要把它拉去一个 private pool 啦。所以那个 message、哦、那个 email 蛮多会有人 reply 的嘞，会有人读的嘞。所以还有一些人很搞笑来讲啊，你就好咯，他讲我是真的很希望成为好像你这样子，可以每年都有在买。OK， but 讲到这东西啊，来，你讲到那 email flow， 我也趁机再加上去一下。像刚刚你所讲的那七十多个 appointment， 你在这两个礼拜做到了，嗯、有一些是又被 email follow up 回来才做到了，对不 对？跟大家讲一下那个东西是讲，我不要讲 video 派了，反正就是讲 sign up 过后，他会收到多少个 email， 他多频密收到，你里面的 content 是什么 ，action 是什么 ？OK， 最近我们在卖这是一个在 Bukit Bintang 那种投资型啊 ，Airbnb 的，对 ，so 我会 send 的东西是，首先他一 sign up， 我会 send 个讲解的 video 给他，就是 like after 他 sign up， 他会看到那个 video 嘛？啊，这个 video 有一些人他并不会当场直接看，对，他会可能滑走，或者是他忙还是什么，他被 distracted， 对，所以我这个 video 我会照样 send 给他，我讲 instead of send 你一个 brochure doesn't talk， 嗯，我就 send 你一个。你可以看你怎样去写啦，不，我是想啊，这个东西我会做一个讲解这样子。对，所以这是第一个 email 啊，我会省你的时间 啊，会省你的时间 ，something like that。说第二个 email 我可能就会 send 一下，也是 video， but 是 Ryan 在讲这个楼盘 certain 卖点的 video。OK， 就是把那些卖点，一个 project， 一个楼盘，一个产品，一定会有 more than 一个卖点。对对对，每一个卖点它都可能 resonate with 不一样的顾客群。对啊，有一些好像这种。Airbnb 的有一些顾客是怕自己要去 tender， 怕那种 hassle 的，所以我们就把这一个卖点放大来讲啊，还是他就会 resonate with 这一个 group 的顾客，对，然后可能有一些是要 high ROI 的，嗯，对吗？有些是觉得啊，普通的长租每一个月都要再贴钱，他不需要有这种情况出现，所以我们就第二个 email 就可能写这样子的东西，所以第三个就讲哦，包管理咯，啊 ，sorry， 包家事，嗯，包家事，你不用自己再 finish up 整间屋子这样子，就可能讲这种，比这种可能就 resonate 那贪小便宜的顾客，嗯，每个顾客要的东西不一样，所以 from 那边可能一个 series 的 email 过后，
确实会中间会有一些人他会 reply 哈，我们的 email 啊是有 button 会有照片会有 button 会有 link， 他们不 click， 这些人是比较 old school 的，他是 reply email 啊of course click 的有， but 更 interesting 的是蛮多的是 reply 那个 email。 reply 怎么问你咯，问你问题咯，就是 like 诶这个 project 是在哪里的啊， even 你可能之前那个 email 有 send 过了，讲这个 project 是在什么地点解释过了，可是他在过后几封 email 他还会来问你的， which means 可能他对之前那一个 email 那一个卖点 他不喜欢，对，没有 catch 到，他没有 catch 到，或者是他开了他就直接关掉。所以这个点他切入的是、哦、我讲可能我讲、包管理，他觉得 hassle free， 但他想了解，他想了解在哪里，对，每一个人的那个点今天的那个点不一样，所以他会问、哦、他会问我在哪里，有一些甚至直接 reply， 嘿，我可以 arrange 下个礼拜跟你看一下屋子，所以他不要去你的 funnel 去 set appointment， 他 reply 跟你讲他要 yes， 但也不要挖着你、啊、不要，他就是 reply email， 真的是 reply email， 真的是 reply。 所以 email work 吗？ email work 吗？你觉得我跟你讲啊 especially 如果你们去打给那种你之前那个 life 啊 like high net worth 顾客、啊、买那种高端产品、啊、对，这种人哦，很多时候看 email， 对，他们更加看 email， 对，好像你讲一个公司的 CEO、嗯、一个 managing director、嗯、你讲他可能不看 email 吗？他 confirm 看，他的看 email 的习惯呢比我们全部都好，对，而且我敢讲啦，他可能看 WhatsApp 是随随便便看的，因为在 WhatsApp 对他来讲没有重要的东西，对，我们 agent觉得 WhatsApp work 是因为我们很主观的认为说我们常在用的是 WhatsApp， 因为我们的 lifestyle、嗯、but it doesn't mean 这个 lifestyle 是别人的 lifestyle 来的、嗯啊、可能 like 好像我们讲的那种比较move up the ladder 那种、嗯、那种人在 managerial level 的，他们真是我觉得他们看 email 比较多，对，他们比较习惯，在公司都看很多了嘛，对，因为我以前有在就是 MNC 打过工、啊、所以他们很看 email 的， 很注重 email 的，这我 agree，因为以前我也是这样子的嘛，对对，所以我觉得你要找看你要找什么顾客群哦。如果你今天是要找那种 cash rich 的 uncle auntie 啊probably 他们不会看啊， but 我觉得是总会有一群人是会看的啊。所以我还有一个观点啊，我会做 email 的观点就是会看 email 的人其实没有到很多，对，但是会做 email 的 agent 更少，嗯，所以你 balance up 哦，其实他值得做的，对对对、啊Exactly， 像我们今天看这视频，很多都有看 email， 把试问一下多少个 actually 有在 email blasting， 来、like, 没有了。Let's say 今天有一个完全新的 project 啊，嗯，要 launch， 你会这样子 promote 它？先 blast email， 先 blast email， 我会先挖自己有的东西，嗯，因为讲真哦，新的楼盘要 launch 啊，嗯 ，I think 在这个行业的人都知道了、嗯，一个新的楼盘要 launch， 它一定会 go through 一个 soft launch， 然后不可以 sign S&P， 嗯。So, pre-launch 吗？这些 pre-launch 呀、yeah. 嗯、，So 你会有一个 period 是你不能做 S&P signing 的，嗯，啊 ，So 这样子的情况下，你要 factor in 的一个考量点就是 cash flow， 嗯 ，So which means 你今年你可以 of course 你可以打广告，你在那个打广告可能 lead 也会很多，也会很便宜，因为新，对，但是 again 你要考虑到就是这个东西你可以变现的时候 ，probably 是在两个月三个月、嗯、再加上如果有些 developer 比较迟出粮的话、嗯、分分钟半年，所以、so, 你要看你自己的 cash flow 健不健康，嗯，这样当然如果你有这个资本去做这个动作 which is good go ahead， but 如果今天你可以从好像我这样子啦，三千多个 lead 我可以拿出一些几十个 lead 出来给我的 agent 去 call， 因为这些相对来讲虽然是我 blast call lead， 但是他们在 re-register in a way 他们就变 hot lead 了嘛、嗯、对吗 fresh 了，对对，因为他们在 intention 又 strong 啊，对对、啊、他们就是说这些人会要再 submit 过，因为是他还没有买屋子，他有在看，其实单单这个两点、哦、我觉得就很足够的把这些人 requalify as hot lead fresh lead、嗯啊、所以我觉得打不打广告是一回事，可是我一定会做东西，就是我会 re-engage through 我的 database， 因为你永远不懂哦，你有的资源里面有什么 goal 啊，到今天为止还有很多人呢都没有做这个动作，对，因为他们不会，他们想到的东西就是 SMS Blast 或 WhatsApp Blast， WhatsApp Blast 现在很容易中 ban， 他们就不能做 right， 对，所以 我知道 WhatsApp Blast 也是很有用的，很多人都会想要我可以 Blast 回去啊，但是 unfortunately 现在就是比较 sensitive 啦，对、啊、我们等到我们直到我们找到 solution 之前，我觉得 email 是 one of the best way、嗯Right， 所以我觉得今天呢，刚才 Edwin 有讲几样东西嘛，我不知道你们刚才有没有听到了。Earlier 他讲，今天呢，我打我的广告呢，我要 make sure 我的 ROI 在嘛、嗯，所以他就有做了一个 funnel 来做 automated 的那个appointment。Meanwhile， 他有给他的 agent 去 call。你懂还有第三个用法吗？就是这个储存你的 lead 啊、哦，就像是储存你的资源这样。
到下一个如果真的是有一个比较硬或者是比较好的楼盘 that 这些人可能之前他们不要下单的时候，你这个时候你去 blast 他，分分钟他对这个 project 会有兴趣， then 你就等于是用你的旧的资源来创造新的 case。 是所以我觉得来只要你有资源在你会应用的话呢，你的打的广告的每一分钱是不会浪费掉的。对， as long as 你知道怎么去用它，有更高 ROI 咯，因为这些也是之前买下来的广告嘛。对啊，所以像刚才讲，我们这两个礼拜会有一个新的楼盘来出来嘛，所以他第一个动作是先 blast 他们，人 among 那三千多个 lead 拿二十多个出来，二十多个 fresh lead 就是 consider fresh lead。 像如果你换回去 Facebook 的角度啦，如果你今天在 Facebook 打了，你讲便宜的 lead 现在多少？我算十五块啊，算他十五啦，那边三百块好嘞，啊，就三百块咯，三百块啊，就省一个三百块啊，是省一个三百块，我这三百块可以先放在新的。广告去找个20个 lead 出来，对 yes。 And at the same time 你很多人讲这样我不可以 call 他们而妈那三千个 lead 找回那二十个 lead 吗？ Good luck， 可以 of course 可以慢慢 call。 是三千个你能要 call 多久吗？是这样，我如果做好这个动作我就先 call 这二十多个 lead， 对，我 call 完了真的是约到 appointment 了，就我再 call 回另外那几个啦。而且那三千个你可以再 blast 第二个 email，对，第三个 email，对，来再挤那些客人出来，对，因为有可能第一个 email 的 headline 不 work 啊，不 resonate with 他们啊，对，所以 email 怎样写是蛮重要，还有一个点就是 email 怎样写是蛮重要的，你要怎样让，因为为什么很多人会认为 email 不 work 是因为他们觉得 email 很 boring， 可是你有没有这样，你能不能换一个思维，就是你把 email 做到 interesting exactly yes，你做 interesting 一点，这样那个人点了他不自觉的读到完，我可能我是讲我看一下啦，没有重要我就出来了，可是很多时候如果你想要 interesting 哦，你进去里面就就读到后面，然后可能就会按你 yes yes yes。 所以因为每个人哦，就可能会有 of course 有一些人会讲啊，video 现在比较 work， 可是有一些人他是要读的，对，他要 consume information 他是读的，所以你可以，我觉得很 very likely 你可以 capture 这些人 yeah。 所以用不同的管道去找不同的人 yes， 我觉得这很重要。